万没想到，我家高柜这个地方居然还能放一个烤箱和一个微波炉。事情是这样的，由于我家台面空间比较小，我就打算把这个高柜空间预留出来，放一个上下2层的置物架。这个置物架也是我种草了很久的，胡桃木的色泽很适配我家厨房，而且材质也是用的太空铝的，拿上手很轻便，后期也方便我换位置，简直完美。要说最让我省心的就是抽屉里的清洁问题，边边角角都能照顾到，水渍油污全部一抹即净。比较特别的是，它的侧边是 Z 字形的，更具空间感，而且比一般的置物架更稳，放在台面上使用也很方便。再加上还送挂钩、盆筐和洗米器，真的很难让人拒绝啊！